哎呀，干啥呢？走了，吃饭了。今天我们去吃烤肉，美丽这个馋虫晚上老看别人吃播。减肥嘛，晚上老想吃东西又不敢吃，就看人家吃，哎呀，馋死了，晚上都流口水，做梦都馋得慌。这个要去烤肉，就是主要是咱儿子想吃，他晚上睡觉说梦话，我听见了。你想吃啊？待会儿你付钱哈。但是先生怎么是行，不吃肉夹馍怎么行？干啥呢？走了，吃饭了。今天应该人很少啊，咱可以放开了。哎，我的戒指呢？儿子，你把我戒指给我撸哪去了？我还以为是金戒指呢。碰见粉丝了，在你店里吃饭，拍宣传片能免费不？免费，开玩笑。直接扫就行是吧？好，我们自己拿就行了是吧？拿点好吃的吧。有没有辣的东西给咱儿子拿着，先让他吃？单品呀。对，你去拿去。我看那边还有小布丁啊什么的。光让我跑。你最爱吃什么呀？好鸡翅，这里有手套吗？有。妈妈，看咱们那抓螃蟹呀，地下有个螃蟹。我就害怕妈妈。这个桃啊。吃饭呢就先吃水果，这是能吃的吗？尝尝好吃吗？味道咋样？不错，来点蒜瓣，你负责烤，我负责吃啊。不是带我出来吃烤肉吗？怎么成我烤了呀？你会烤，粉丝先吃，粉丝离得太远了。你老婆离得近，你不会说一句老婆先吃啊？我老婆忙着呢，我老婆没空。那你不会给我放嘴里吧？你烤了。哎呀！哎呀妈呀！看你搁这边干啥？快上那边去吧。不让那边怎么拍视频啊？搁那边也可以拍。让那边拍谁呀？他拿纸呀，你搁这愣着干啥呢？可以拍个照片吗？帮我们先打扫一下好吗？可以。来，这是垃圾桶了。他们要和你拍照，可以吗？来。可以呀。可以和你们一起拍照，让他两个。可以。可以。来，不会拍照呀？没事。螃蟹不大，黄不少。烤肉自己还是不太会烤，还是那种人家给烤自己光管着吃的那种比较好。等会儿，快点！哎呀，他都忙不过来了。这种感觉光顾着晨吃了。我感觉挺好的。那咱儿子你管，你可倒是好的。哇，这么大一块肥的。挺好吃吧？这个应该。好吃。儿子，你吃块烤肉吧，别光搁那吃螃蟹了，吃上10个也不饱。我想点酱。这个好好吃，永远都拒绝不了蒜蓉的任何东西，加上这个蒜，非常奥利给。阿正的奥利给都好吃，蘸上蒜。你吃过我的奥利给？哇，太好吃了这个。水果披萨。这个是甜的，你戴着手套呢，不辣吧？哎，这是你的，我整个羊皮是鸡尾酒，待会儿你开吃啊。我还想吃。我给你卷了个五花肉，你吃吧。没往里边放什么不该放的东西吧？没有。这个鸡尾酒老好喝了。是吗？你有病吧你？跟我说干啥呀？我希望我的肚子可以多装点，才能吃回本是吧？要收下垃圾吗？收一下吧。你们长得好精致啊！谢谢。他说你啥？他说长得好精致呀。他说的是我们长得好精致呀。还可以。还不错。这个我要直接抱着啃喽。我能跟你合成影吗？哎，好，来，可激动了，谢谢个啊。好嘞。我也有。这么多粉丝了，这个店里边哪里都有啊。哈密瓜，改天咱去新疆吃哈密瓜，嘎嘎得劲儿。新疆的葡萄干，嘎嘎得劲儿。新疆的大妹子，嘎嘎得劲儿。人均比例热巴是吧？你多喝点哈。行。你走吧。我又开始强迫症，我每次出来吃饭都想给人家把桌子全都打扫干。就一大块肉，加上这一小点点生菜，肉食动物的天堂啊！这就是真的好爱吃蒜呀。给粉丝吃口牛排。哎呀！粉丝也掉没了，把你们都掉了。粉丝在我这儿呢，给你。他把你们都给掉了，家人们。啊，行了，饱了，干饱了，真饱了，吃不动了。干杯！干杯！女人补妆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要结束战斗了。当女人涂口红的时候，就证明一口都不想吃了。撑死了，吃个雪糕。
吃饱喝足了，回家了。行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。耶。